好，我是 Julia 小周，欢迎大家收看我的频道 Julia View。今天呢要做一个我好久之前就应该做的一个视频，就是我前段时间收到了我的 YouTube 的一个朋友他在加拿大的温哥华，然后因为他此前呢在视频上呢做了一次抽奖，那我就很幸运就中奖了。然后他呢因为也是比较忙所以前段时间是把这个礼物呢寄给我，所以我一直忍着还没有打开包装，就是想找一个合适的时间，我可以做一个礼物的开箱那现在我已经准备好了工具，因为我还不知道这个具体礼物是什么，所以现在我们可以拭目以待。我现在把它打开，因为这个袋子好像粘的还挺牢的这个如果不用剪刀的话，我感觉好像不太能够撕得开所以需要用一些工具。然后这里面是一个盒子哇哦，这是一个礼品的套装我看一下，这个品牌好像因为是在应该有在美妆店看到过在 Sephora 的一个品牌但是因为我这个对美妆产品了解的不是那么多然后这里面我看一下它都有哪些它是有一个这个润肤霜，还有一个是眼霜这个应该是隔离，然后这还有一个精华液所以这个正好呢有时候要旅行什么的需要这种小包装的一些护肤品。那我现在打开看一下。这个好像需要把它这个抽出来。不要破坏这个里面是这种斑点的盒子我把它用错了方法，应该是这样子打开，然后可以看到它里面有这几个小的套装确实是非常的精致而且它这个量还蛮大的，像这个应该是感觉像是晚上这个用的这种精华这个 brightening 的一个精华，就是应该属于就是有点像这个爽肤水和精华的这种成分这个应该也是有一些植物的成分在里面。这就是算是一个润肤霜。然后这个呢它这个应该是也是精华的一种刚才可能是看错了这个要晚上的时候我可以使用一下试一试。这个呢是一个眼霜而且这个量还真的是很大所以我真的觉得自己很 lucky 也非常感谢我这位朋友呢从加拿大然后专门把这个礼物给我寄过来，因为邮费你像这种跨国的邮寄其实也还是蛮贵的，所以因为其实前段时间大家可能看我视频也知道，也确实我遇到了一些就是让人不是很愉快的这个事情，所以我收到这个礼物其实已经有将近2周的时间，但是我一直觉得不是在一个很好的状态去录这个视频，但是我觉得最近也是开始去调整自己，我也希望呢能够让自己的生活呢尽快的恢复一个正常的这个状态，然后这样子我也可以有更多开心的事情呢分享给大家那这个礼物呢我今天只是开箱那具体使用的时候呢，到时候我可以再录一个视频给大家，但是今天可能时间不太来得及我们就下次再见啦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也希望呢如果说您对我的视频有任何的这个见解或者说您希望了解哪一些关于在美国呀，或者说关于在加州有关的这些情况或者信息，也可以告诉我，因为前段时间因为也是属于比较忙，所以有时候有一些视频像我发的去这个 Palm Springs， 其实那些照片呢是我在2015年的时候拍摄，但是因为那个地方确实是非常的漂亮正好在暑假的时候呢，因为 Palm Springs 那边也是离洛杉矶很近的一个大家购物旅行的一个地方所以说我就也是尝试用以前的这些照片，把我曾经去过的地方呢，但是配音什么都是现在去加的，包括有一些引导大家，比如说怎么驾车呀，然后那边周围的这些环境，我也就是希望可以通过我的这些视频，把我曾经去过的地方呀一些感受呢去分享给大家因为其实我觉得做 YouTube 频道
具体我们可能期待想做的内容和我们实际做的内容，随着时间的推移呢，会略有差异。但是无论怎么样，我们都是希望把一些开心这样的一些时刻呢，包括我们曾经开心的时刻去分享给大家。当然这个里面也会有一些不开心的时候，那这个过程中我们又是怎么样去让自己进行调整？其实这也是我希望呢，在我的频道里面未来呢想去呈现的。所以说呢，因为有一些突发的这个事情可能会改变我们原来的一些想法，但是无论怎么样呢，我也非常非常的感激在这个过程中呢给我鼓励支持包括给我一些建议的朋友们，因为我们是 YouTube 上面嘛，大家从来都没有见过，甚至是连名字可能都不知道。但是这个过程中呢，也还是收到了很多朋友给我的关心，真的是让我非常非常的感动。因为身在海外呢，有的时候我们觉得非常的孤单无助这种状况是在我们遇到的时候会经常会有存在这样的一种感受。但是真的是我们会相信这个世界真的正能量的人，然后包括带有善意的人，永远是大多数。那在这个过程中呢，也是我希望呢能够不辜负朋友们对我的这些鼓励和期待我也希望呢会让自己变得更好。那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我们就下次再见，拜拜。